韩总，你怎么来了？你明天就要走了，来看看你。快进来吧。韩总，你都收拾的差不多了，家里就剩这个。别客气，给。这是什么？我让公司宣传部门做的明信片。 本来打算下一次粉丝见面会的时候送出去，现在看来没用了，留着做个纪念吧。这做的太好了，大家对我真的很好。对不起啊。别这么说。 出了这样的事儿，我是有责任的。当初签你是因为你母亲，我答应她好好照顾你，但是这一点我没做到。不过相处这么长时间，可能是你妈妈错了。还记得《烈焰青春》那会儿出那事儿吗？我让你别把视频发出去，你为了保护林慕潇。 坚持要把视频发到网上。你和他谈恋爱，我是做什么都阻止不了，对吧？还有，于副站长，祭奠他的仪式上，我就是担心那些狗仔队人太多了。可是你还是义无反顾的去了。我好像一直在给公司惹麻烦，但也许一开始听了大家的话。 也不会变成现在这样。我倒觉得挺好的，这就是你和别人不一样的地方。你就是这样的难处，你比我和你母亲想象的要勇敢，你不需要别人的保护，相信我，就这样勇敢的走下去，做好你自己。谢谢你啊，韩董。哎、嗯。 我也不知道以后会怎么样，心里还挺舍不得大家的。别想那么多了，放心吧。对于你的选择，我们都很尊重。还有，冉东阳和徐志毅已经被行政拘留了，他们虚构事实、扰乱公共秩序，最终是要负法律责任的。孟武社。 不用担心，我会安排一些不错的演出给他们。至于你的合约，我留着，我期待着有一天咱们再次合作。我都不知道我会不会回来，韩东，你就这么确定？我相信你，无论多大的困难，你都能够勇敢的闯过去。加油！